发现一个金甲，不要着急。作为一名合格的猎手，要学会隐藏自己。你们懂得，隐藏自己。哦，外面好像很危险哎。危险吗？呆住！如果说你有一个一风波，恰巧又有两个人在你面前打架，你该怎么做呢？开跑！哼，没打正风。没了，他没了，我赢了，哇哦，我居然赢了，我居然赢了，那边是不是有个人？和尚不知道咋的，他是不是卡了 ？Hello， 他卡了，他可能掉线了。哦，那边两个人在玩。多远一点，我躲在树后面。哦，顾星寒，顾星寒打起来了。你看好凶啊，哦，嘿，我也有大，我不会再吃上把的亏了。我这是怎么做到的？漂亮，就他这边会动作是吗？漂亮，啊呜，好凶啊，哇好凶啊，哇好凶啊，没在圈里面，谁被发现了？我就路过也能被发现，正好有人敲钟了。得罪了我你就想跑，做梦吧你，真有趣哈。喜欢我的视频的话就给个关注吧，别忘了还有点赞投币收藏，谢谢。